Здравствуйте, дорогие друзья! Меня зовут Лита. Я ваш преподаватель русского языка. Очень приятно с вами познакомиться. Рада иметь такой шанс вместе с вами заниматься русским языком. 大家好，欢迎来到沪江网校俄语 AR 课堂。我是你们的俄语老师 Лита。Здравствуйте, дорогие друзья! Меня зовут Лита. Я ваш преподаватель русского языка. Очень приятно с вами еще раз встретиться. 大家好，欢迎来到沪江网校俄语 AR 课堂。我是你们的俄语老师 Лита。很高兴我们又见面了。这一节课呢，我们学习了俄罗斯邮政和外汇兑换这两篇小的短文。在学习的过程中，我们了解了一些国情文化知识，同时又在不断地对语法及词汇温故知新。现在我们就来总结一下上一课时的积极词汇吧，请大家跟我读。Иди на почту, проверить электронную почту, отослать посылку в Ялту, купи мне 10 конвертов с марками, забыть написать адрес на посылке,Послать письма и посылки с почтой. С телеграфа можно звонить и послать телеграммы и факсы. Российская Федерация. Удаленный район. Все еще. Послать телеграммы своим родственникам и друзьям. Книжный магазин. В последнее время...Во многих почтовых отделениях. Начать открывать пункты коллективного доступа населения к интернету. Государственные пункты. Поменять валюту в банках. Увидеть объявление. Воспользоваться кредитной карточкой. Получить рубли в банкоматах.Как правило, находить внутри банка, вход в банк. На работу банкоматов может влиять российская специфика. Сильный мороз. Минус 30 градусов или ниже. 好的，所有这些积极的词组，不知道大家都掌握了吗？现在我们再补充一个语法点。之前我们学习了名词复数各个格的变化的规则，现在我们来总结一下代词复数格的变化。教材第24页的表格呢，我们在课件中就展示出来，供大家来参考。好，我们现在一起来看一下。首先我们看到 we， 它的第二个 was， 第三个 vam， 第四个 was， 第五个 vami， 第六个 a was， 接着 me， 我们。Нас, нам, нас, нами, а нас. 最后一个第三人称的复数 они, они, их, им, их, ими, о них. 好，接着我们可以依据表格的内容来随便的造两个句子。Она живет у нас. 她住在我们这里。Это песня о вас. 这首歌是关于你们的。大家要注意一点，就是 их, им, ими 用在前置词之后，需要变为 них, ним, ними。比如说 дедушка приехали к ним， 爷爷到他们那儿去了。第二个句子 мы были с ними， 我们曾和他们在一起。好，这样呢，我们也解决了代词复数格的变化。现在同学们跟我来回顾一下上一节对话中提到柳德米拉、Peter 和 Ivan 三个人不期而遇之后， Peter 邀请他们去麦当劳餐厅。今天我们就来讲讲这个话题，俄罗斯的麦当劳餐厅和其他的快餐厅。请大家看教材的第22页，有一个小小的段落。McDonald's Первый McDonald's открылся в Москве в 1990 году.С тех пор в стране открылся целый ряд западных и отечественных ресторанов,
быстрого питания, fast food. Из отечественных ресторанов одним из самых популярных является русское бистро. Рекомендую вам их пирожки с капустой. 好，现在我们来逐句分析一下，看看有哪些原点是需要梳理和了解的。第一个 ，McDonald's 是麦当劳餐厅。Первый McDonald's открылся в Москве в 1990 году. 俄国的第一家麦当劳餐厅1990年在莫斯科开张。В 1990 году. 那这是我们以前多次听到的如何来表达在具体的某一年。那么这里的 90 其实是做成了一个叙述词 90, 而且呢要用六个的形式，所以这里应该是 90 这个词。好，我们接着看 открывать, открыть окно, книгу, 这是我们之前说过的。那么这个动词 открывать, открыть 我们以前讲过，打开展开。我们这里举了两个例子，开窗和打开书，很简单。这个小短文中出现的呢是 открываться, открыться, 那么带了 ca 之后它就具有反身的意义，尽管意思还是说打开展开，但是呢大家注意一下下面的例子就能感觉出来它与不带 ca 的 открываться, открыть 是有区别的。比如说 книга открылась, 书打开了或者书被打开了，这里这个句子的主语就成了这个事物 книга。 但是再来一个句子 перед нами открылся красивый вид,在我们面前出现了美丽的景致，所以这个句子呢它的主语是 vid, 风景和景观。我们也可以说机关啊企业啊等等开始工作和开始营业，比如这里的 McDonald's открылся 了，还有我们可以讲 гостиница открылась, 旅馆开始营业了等等。大家能不能感觉出来带虾和不带虾的动词的区别呢？好，下面一句，С тех пор в стране открылся целый ряд западных и отечественных ресторанов быстрого питания, fast food. 从那时起，在俄国就开办了一系列西方和本土的快餐厅。С тех пор, 这是一个表示时间意义的短语，它表示的是从那时起。比如说 С тех пор он бросил курить, 从那时起他就戒烟了。但是下一个词Целый, 这是一个形容词，表示的是完整的、完全的。比如我们可以讲 целая жизнь, 整个人生 целая семья, 全家 целый день, 一整天等等。再接下去呢，我们看到一个名词 ряд, 表示的是排列，剧院、电影院中的一排座位或者是一系列的意思。比如说 ряд домов, 一排房子 сидеть в третьем ряд,坐在第三排 целый ряд вопросов, 一系列的问题。其实我们原文中出现的这里 открылся целый ряд ресторанов, 就是说的这个意思，表示一系列的。Хорошо, дальше. 下面一个词 западный, 是名词 запад 的形容词，那表示的就是西部的、西方的。比如我们可以讲Западный район, 西区 Западные страны, 西方的国家。这里的 Западный ресторан 就是西方的一些餐厅，比较偏欧式的这样一些餐厅。Хорошо, дальше. 那跟 Западный 相对的是什么呢？这个形容词 Отечественный 表示的是本国的、国内的、本土的。比如说 Отечественная война,当然这是一个专有的名词啊，大家要在首字母大写，表示的是卫国战争。我们在原文中出现的这个短语 отечественный ресторан, 就是表示的是本土的餐厅啦。好，我们再举一个例子 отечественный товар, 那就表示国货的意思。好的，我们再看下面一个名词 питание, 它的意思呢是供给食物和营养。比如说Молочное питание, 乳制品，这里的 молочное 是 молоко 的形容词形式。但是我们可以说 больного плохое питание, 那就是营养不良的意思啊，这个病人营养不良。我们在文中出现的 быстрое питание, 就相当于它后面括号里面做的一个补充 fast food,
当然有的时候我们也会碰到 быстро food， 表示的是快餐的意思。大家看到这其实是一个外来词 fast food， 和英语是非常吻合的。好，我们在以后学习俄语的过程中呢，其实会发现俄语里面有很多的外来词，大家一定要注意总结啊，多多的比较，其实对于大家扩充词汇量，共同的去学习英语和俄语是非常好的一个方法。我们再看下面一个句子。Из отечественных ресторанов одним из самых популярных является русский бистро. Рекомендуем вам их пирожки с капустой. 俄国小餐馆是最受欢迎的本土餐厅之一，推荐你们尝尝他们的白菜小馅饼。Является тем чем 是什么系什么，这是我们以前讲过的啊。比如说当时在讲圣彼得堡的时候，曾经有一个例句。Корабль является символом города. 轮船是城市的象征，大家还记得这个内容吗？那我们在这个小短文里面出现的这个 одним 其实是 один 的第五格的形式，那这也是顺应了 является 后面要跟上 тем чем 五格，对不对？好，有关于基数词的变格呢，我们会在以后的课程中去系统的学习，这里我就暂时不展开的解释了。那接下去我们看看整个这个句子呢，它其实用了一种倒叙的这种方法。当然我们可以按照我们的正常的顺序去把这个句序变过来，那该怎么说呢？就是 Русский бистро является одним из самых популярных из отечественных ресторанов。 这样子做呢，大家可能就看得更明白一些，也就是说这个小餐馆是句子的主语，然后 является одним 那其实是作为一个谓语，其他的就可能是一些次要的成分。那为什么我们在原文中会出现那样的句序呢？把主语放在最后呢？其实它是为了顺应后面一句的内容，起到一个连接的这样一个作用。好，我们再看到这个 bistro， 这是一个中性的名词，而且呢，重大的利好消息就是这个中心的名词是永远都不需要进行变革的。那它的意思就是小餐馆、小酒馆、小吃店，有点类似于我们俄语中的 buffet 这个词，是不是？好，我们再看到这个 bubbliarne， 这是一个形容词，表示通俗的、大众化的和普及的。之前呢，我们讲到 bulizvats 和 vasbulizvats 这个动词的时候，我们曾经提到一个短语，就是 bulizvats bubbliarnes to，那表示的是受欢迎，这里其实 bubbliarne 和 bubbliarness 是同根词，所以大家可以结合起来一起记忆哦。好，我们就这个形容词 bubbliarne 可以举哪些例子呢？大家一起来看一下。 bubbliarne is a dura 通俗读物， bubbliarne artist 受人欢迎的演员， bubbliarne народная песня 流行的民歌等等。Хорошо, 最后我们看到的是动词 рекомендовать, 把 рекомендовать, 它表示的是推荐、介绍、劝告和建议等等，意思比较多。注意它的变位啊， овать, 这是我们一直在强调的，千万不能说 рекомендовать, 这是不对的。那么该怎么正确的去变位呢？ рекомендую, рекомендую 是 рекомендую 的。这个动词后面该怎么样更格呢？就是加上 кому,что или кому что делать， 也就是说推荐或者建议某人什么或者去做什么事情。比如说 рекомендовать опытного работника， 这是表示的是推荐一位有经验的工作人员，那这是直接加上 кого 做了一个直接的补语。第二个例子呢，就是 рекомендовать товар покупателю， 这是向顾客去介绍或者推荐某种商品。但是 врачи рекомендуют ему отдохнуть， 医生们建议他休息。再来一个例子， я вам рекомендую почитать эту книгу， 我建议您读一读这本书。那么在原文中推荐别人做什么事呢？那其实是推荐了某种美食。什么美食呢？大家看一看 пирожок、啊、这是一个名词，意思是小馅饼、煎包子。那我们之前讲过一个词叫 пирог， 那是大馅饼。这个 пирожок 有点像它的直小表爱，也就是小称爱称的形式。
那么我们课文中出现的这个例子 пирожки с капустой 白菜小馅饼，还有我们可以讲 пирожки с мясом 那就是肉馅饼或者是肉包子，这种煎的小肉包子啊，就是这个意思。麦当劳和其他快餐厅的情况呢就是这样。我们现在来读一读俄国的餐厅的一些小广告吧，请大家翻到教材的第30页。那我们先来了解一下什么叫 реклама， 这是广告的意思。我们只截取广告的主要的内容，涉及到的一些非常重要和地道的词组来分析一下，其他的地址电话我们就略去不多讲了。好，我们现在开始读一读。首先这个题头啊 городской гид， 这是什么意思呢？这是城市向导的意思。Городской 是 город 的形容词形式，表示的是城市的、都市的。比如说 городская улица 城市的街道， городское население 城市的人口， городская больница 市立医院。至于这个 гид， 我又要向同学来介绍英语了啊。这个 гид 呢其实是一个外来词，就相当于英语里面这个 guide 向导、引导啊、导游之类的，所以它的意思呢也是这样。我们可以讲 местный гид 地陪，或者说 гид магазине 那就是导购，大家是不是觉得很有趣呢？好的，接下去呢就让我们一起来读一读第一条广告的内容。 Обычный ассортимент в стиле русской кухни всегда есть свободные места。 意思是什么呢？就是说普通的俄餐种类总是有空位子。这里有一个短语大家注意一下， обычный ассортимент в стиле русской кухни， 那其实就是说一般的俄餐的种类。 обычный 这个形容词表示的是常规的、平常的，比如我们可以举几个例子， обычная война 常规战争， обычный дом 普通的房子， сидеть на обычном месте坐在常坐的地方。那我们同学可能会想到，原来有一个副词跟它是同根词，就是 обычно 通常，相当于 chest 这样一个意思。Хорошо, дальше. Ассортимент 这个名词表示的是商品或者产品的品种、种类的总和。比如说 богатый ассортимент товаров， 意思就是说百货齐全。也可以讲 полный ассортимент посуды， 那就是指全套的器皿。但是我们再看下面一个名词 стиль， 这个名词是非常常用的一个单词，而且它有几种重要的意思，我们一列举一下。第一种意思呢就是表示风格或者样式，比如说 русский стиль 俄罗斯风格， архитектурные стили 建筑的样式。第二种意思代表的是文体和体裁，比如讲 газетный стиль 新闻体， стиль Пушкина 那就是表示普希金的文体。如果我们讲 ошибка в стиле 那就是文体上的错误。第三种意思就是方法、方式或者是作风和派头，比如说 стиль в работе 工作的作风，Она одевается в английском стиле， 那就是说她的穿着是英国的派头。我们注意到这里有一个短语，就是 в стиле гавучего или в каком стиле， 那它的意思就是说与什么的派头或者说风格是一样的。接下去一个名词相信大家都不会陌生， кухня，这个名词对于我们来讲是比较熟悉了，因为这个 кухня 意思很简单，就是厨房，比如讲 на кухне， 有的时候我们会看到 в кухне， 但是放在这里很显然不是厨房的意思，而是说菜肴的意思，相当于 блюдо， 比如这里的 русская кухня 就是俄餐，我们也可以讲 французская кухня 法式菜肴和 китайская кухня 中国菜。好的，我们一起来读一下第二条广告内容。Первый в Москве кооперативный ресторан. Стандартная русская еда. Высокие цены. 莫斯科的首家合作餐厅，标准的俄餐，高价。好，我们来看看这里有几个重要的短语。Кооперативный ресторан 这是第一个短语，意思是合作餐厅。
这里呢有一个同根的名词是 cooperative， 表示的是合作社、合作组织和合作的商店。所以 cooperativne 作为一个同根的形容词来讲，它的意思也就是合作社的、合作组织的。比如讲 городской cooperativny банк 城市合作银行， cooperativny магазин 合作商店。我们再看到下面一个形容词呢，叫 стандартный， 它表示的是标准的、合乎规格的、公式化的。比如我们这里出现的一个短语 стандартная русская еда， 那就是说标准的俄式菜肴。我们也可以讲 стандартные товары или изделия， 那就是合乎规格的产品、商品。还有 стандартный ответ， 那就是表示公式化的答复，当然你可以讲成标准答案。我们再看到名词 ida， 注意了，这是一个阴性的名词，同时是没有复数形式的啊，也就是我们一般使用它的单数形式。大家看看 ida， 其实是和我们以前学过的一个非常简单但是非常好用的动词是有关联的。对了，那就是 есть， 吃。есть 的动名词呢就是 ida， 表示的是吃的东西、食物和食品。比如我们可以讲 во время еды， 在吃东西的时候， после еды。饭后 вкусная еда 美味的食品， блюдо с едой 盛着食物的盘子。当然我们也可以做一个句子， после жирной еды я хочу пить， 吃了油腻的东西我想喝水，这是其实是我们每一个人的一个饮食的习惯。хорошо， 下面最后一个短语呢，就看到 высокие цены 高价。цена 这个名词也是非常常用的，它的意思表示价格、价值、价钱或者是意义。注意一下，它的单词呢是赠怒，这里出现了一个重音的转移，复数是赠内，而它的单数的原型是赠那。比如讲赠那比列的票价，赠内那的瓦里物价，赠内拉斯杜特涨价了，赠那的卢士贝有益的价值。再比如Знать цену жизни и времени， 了解生活的意义和时间的价值。好的，我们再一起看一看第三条广告。Приходите со своим вином и приготовитесь потанцевать. Хорошая грузинская кухня. 带上自己的葡萄酒来这儿吧，准备好跳跳舞吧。Приготовитесь потанцевать， 准备跳跳舞吧。这里有一个非常积极的动词приготовиться, приготовиться， 那么它的完成体的变位呢是 приготовлюсь, приготовишься， 后面可以接上 к чему， 也可以接动词的不定式或者根本就没有补语都是可以的。比如讲 приготовиться к празднику， 准备好过节， приготовиться к докладу， 准备好做报告， приготовиться к экзамену， 准备好应考，也可以加上动词的不定式 приготовиться ехать， 准备好出发。那接下去呢，我们就看到 потанцевать 这个词，大家会觉得好像在哪儿见过类似的。对了，就是 танцевать， 但是它有相对应的体动词是 станцевать， 大家还记得吗？对，所以这里呢 потанцевать 虽然是一个完成体的动词，但是它并不是 танцевать 对应的体动词，它的意义呢也有一点点区别，表示跳一会儿舞，跳跳舞。那它的变位呢还是符合 ебать、ebach 这一类的动词。потанцую， потанцую 也是这个动词后面可以加上 что 作为直接的补语或者不跟补语。比如说我们这里出现的 приготовитесь потанцевать 就是没有任何补语的。也可以再举一些例子， давайте потанцуем， 我们来跳跳舞吧。这其实是我们之前讲过的一类命令式啊，第一人称的这样一个复数的命令式。那我们接下去呢也可以说 потанцевать вальс， 那就是表示跳个华尔兹舞。大家还记得我们在讲第一课的时候讲到一些音乐或者说舞蹈的类型的，感兴趣的同学呢可以回头去看看课件来组成自己的小句子。和他说最后一个短语在这个广告中出现的呢，就是 грузинская кухня， 格鲁吉亚菜肴。Кухня 已经说过它的意思了，表示菜肴。那这里 Грузинский 是一个形容词，表示格鲁吉亚的。那它的同根的名词呢，就是一个国家的名字 Грузия，
格鲁吉亚，大家要注意首字母需要大写。Хорошо, 我们再看第四条广告。Маленький китайский ресторанчик с хорошей кухней и приветливым обслуживающим персоналом. 口味好，服务好的中国小餐馆。Ресторанчик с хорошей кухней и приветливым обслуживанием персоналом. 那其实是一个蛮长的短语啊，是一个接五格的这样一个短语。首先我们来看 Ресторанчик, 这是一个名词，表示小饭馆和饭铺。之前我们讲过它的这个同根的名词 Ресторан, 就是表示餐馆。其实呢 Ресторанчик 是 Ресторан 的指小表爱形式，就是小称和爱称的形式。好，我们再看到这个其他的一些名词也有自己相对应的指小表爱的形式，我们随便的举几个例子供大家来参考。比如说 ветер 风，那我们也可以讲 ветерок 微风， бирок 之前我们才说过啊， бирожок 小馅饼， угол 这是一个角落的意思，我们可以讲小角落就是 уголок。 我们就举几个例子。Хорошо, дальше. 我们下面看到的这个形容词呢 приветливый 表示的就是和蔼可亲的、殷勤的、亲切的。大家看看是不是和我们之前学过的一个 привет 那是同根的词呢？对，所以他们的意思其实是有切合点的。好，我们再看到一些特别的例子，比如说 приветливый хозяин 就可以理解为和蔼的、亲切的主人。 приветливое слово 亲切的话语，当然它有一个同根的副词 приветливо， 比如说 приветливо встретить гостей， 那就是殷勤的欢迎客人。接下去我们就看到 обслуживающий 这个词看起来像形容词，对吧？那么它呢其实是动词 обслуживать 的现在时行动词，当然也可以用作形容词，表示的是服务的、服务性的。比如我们这里出现的一个短语 обслуживающий персонал， 服务的人员、招待人员，也可以说 обслуживающий труд， 服务性的劳动。接下去我们就看到 персонал 这个名词，它可以表示机关或者企业的人员和工作人员。比如说我们刚刚讲过的那个短语还记得吗？ обслуживающий персонал， 服务的人员。也可以讲 технический персонал， 工程技术人员和 медицинский персонал， 医务人员等等。好，接下去我们就看到第五条广告了。английский ресторан деревянная отделка отличный английский пиво после полуночи публика определенного рода 英国餐厅木质装修，非常棒的英国啤酒，午夜之后呢只接受特定的观众，在这里呢其实是顾客的意思啊。好，我们接下去来看这个广告的具体内容。首先呢是 деревянная отделка 木质的装修。 деревянная 是一个形容词，它和 дерево 树或者是木头是同根的词，所以它的意思呢也是相关的，就表示木质的、木头的。比如讲 деревянный дом 木房， деревянная дверь 木门。当然我们也可以表示它的延伸的意义，就是说死板的、没有什么表情而迟钝的。比如讲 деревянный язык 矮板的语言， деревянное выражение лица 死板的面孔等等。好，接下去再看到一个名词 отделка， 表示的是修饰、装修或者是加工。比如讲 художественная отделка 艺术的加工，以及我们上面提到的木质的装修 деревянная отделка 的。下面我们看到它的同根的这样一个动词 agility 和 agility， 其实呢 agility 是这个动词的动名词的形式。那么这个动词非常的简单，结构关系就是直接加上第四个，也是表示装修或者修饰加工的意思。比如讲 agility квартиру 装修住宅， agility studio 对文章做最后的润饰润色。和他说，但是 после полуночи 半夜之后， полуночи 这是一个名词，大家都看到这个 ночи 是我们学过的夜晚，这个意思呢也是相近的午夜或者子夜。它的单数的二格呢可以有两种形式，一个是我们书中出现的
полуночи 当然也可以用作 полуночи、啊、把后面的这个 мягкий знак 软音符号变成一就可以了。这两种形式的二格都可以使用。Хорошо, 但是我们来举两个例子用上这个 полуночи。За полуночи 过了午夜 вернуться домой после полуночи 午夜过后回到家。Хорошо, 最后 публика определенного рода 特定的观众群。那么 публика 这个意思呢是说观众、听众或者是说读者和参观者，比如讲 театральная публика 看剧的观众， читающая публика 读者。那么这个形容词 определенный 是什么意思呢？它的意思就是说固定的、确定的、清楚的、某种。它其实是动词 определить 的被动的行动词形式，当然它也是作为一个有特定意义的形容词来进行使用了。比如讲 определенный ответ 明确的回答， встретиться в определенный час 在约定的时间相会。还有一例子， человек без определенных занятий 没有固定职业的人等等。Хорошо， 接下去呢我们就看到了 род 这个名词，它的意思在这个词组里面 public определенного рода 指的是种类，特定的观众，我们刚刚已经讲过。当然我们可以讲 люди разного рода 各种人。当然这个词呢它其实还有其他的意思，比如讲我们经常会听到这样一个句子 откуда он родом， 他是哪儿生呢，就是他在哪儿出生的，他的出生地点。 он родом из Шанхая， 他是上海人，所以这个意思它表示的是出生地或者说出生的阶层等等。还有一点就是大家不要忘记，我们讲一个名词它是有自己的姓的，所以在语法的范畴来讲，这个 род 同样是非常积极的，它的意思就是名词的姓。比如说 мужской род 阳性， женский род 阴性， средний род 中性。好的，那这样子呢今天所有的内容我们都讲完了，现在我就来考考大家，一起来做个小测验吧。一起来做一个小测验吧。同学们都做对了吗？现在大家一起来回顾一下这堂课的主要知识点吧。这一课我们学习了一小段关于麦当劳及其他快餐厅的小短文，一起读了一些餐饮业的小广告，学习了一些非常地道的俄语的表达，最后我们再来一起读一读广告里出现的这些地道的俄语表达吧。 Городской гид Обычный ассортимент в стиле русской кухни。Кооперативный ресторан. Стандартная русская еда. Высокие цены. Приготовитесь потанцевать. Грузинская кухня. Ресторанчик с хорошей кухней и приветливым обслуживающим персоналом.Деревянная отделка. После полуночи. Публика определенного рода. 除了这些词汇呢，大家也可以顺带记忆教材第17页的图画中出现的一些我们当时没有提及的邮政类的词汇，比如讲 подписка на газеты и журналы.Междугородный телефон. Денежные переводы. Выдача и прием посылок.
这样呢，第二课的内容我们就全部说完了。这几个课时呢，我们一直在说有关于俄罗斯邮局的内容，不管是语言知识还是国情文化，大家的收获应该都很多吧。那我们一起来简单的回顾一下，这一课的主题呢是邮局 Почта。在整个学习的过程中，我们掌握了一些与邮政相关的内容，比如讲言语实践方面，我们了解了如何在俄罗斯邮局办理各种业务，比如说购买信封、邮票、寄包裹、发电报、打电话、收信和换外汇。语法方面，我们主要讲了名词、代词、复数各个格的词尾的变化，这是一个语法的重要的组成点。还有就是动词的完整体和未完整体，这个同样有点复杂。然后呢，就是顺序数词的使用。国情方面，我们学习了俄罗斯邮政的相关的一个小短文，还有外汇兑换、麦当劳及快餐的一些情况。所有的这些内容，同学们都掌握了吗？有没有经常的去回顾我们以前的课件呢？如果你们的答案是肯定的，那么恭喜你们，下一节课我们就可以正式的进入新主题的学习啦。好了，我们今天的课就到这里，下节课再见咯。Сегодня на этом закончен наш урок. Спасибо за внимание. До встречи!